现今，欧美市场已不是以往的辽阔草原，而是东盟或东南亚，一个将近7亿人口的3万亿美元的黄金市场。在激烈竞争的市场和不稳定的大环境下，您需要有效的成功打响您的品牌知名度。这无疑就是靠公共关系和数字媒体双管齐下，以实际和完整的战略实践达到您的盈利和品牌推广。屹立了30多年的麦金伦顾问公司是个获奖和高科技的战略、数字营销、公共关系和培训公司。我们的高级客户和创意总监共拥有60年以上的市场管理、新兴企业、新闻、媒体、人力培训、行销和公共关系经验，且精通英语和国语。随着网际网络和数字媒体的启动，我们已经齐步跟进、开发、研究及使用此等科技与客户活动及培训用途。无论您的商业计划专注新加坡、东南亚或亚太地区市场，我们和全亚洲资深伙伴都有把握和乐意协助您大展宏图。我们的敏捷价值观以人、合作、结果和素因为本，以达到您最理想的要求。我们从不喧哗取众，而是以真实的知识和专长取胜。您可把我们当成您有效且具备实战经验的副机长，助您导航、助舵。我们永远用行动证明一切，陪伴您信心满满地开阔市场和品牌，拥护您成为您领域的赢家。我们欢迎您随时与我们联系，商讨如何启动您的品牌策略和计划。